恭喜你这个马来西亚的电影，然后而且是马来西亚命名的这个地区命名，甲栋这个，这个也是我的家乡哎，是哦，对甲栋这个地区的这部电影呢得到这个奖项，你第一次在马来西亚得奖对不对？也是。哇，那你曾经参与马来西亚2部电影的这个制作吗？其实很多哎，一直对，我们知道最近是2部，天好天也是，然后甲冻啊，还有蛮多其他。OK， 刚才你的致辞还蛮短的，有没有漏了感谢哪一些？要不要补充一下？其实我很高兴，就是参加，就是有跟上马来西亚这次是这一波华语电影，它一直真正上的这一个风潮，对这一个浪潮，这个浪潮，对。那我觉得很幸运这样子，然后也认识了很多马来西亚这边很优秀的这些电影团队、制作人跟导演这样。明白。那我想说，之前我看到你那个赛德克巴莱，我没有想到说我可以在这边访问你，真的很开心。我现在说现场的朋友都应该都是这样的感觉。来，现场的媒体有哪一些问题要问我们的这个杜杜之先生吗？来，心意。所以这一次是甲冻跟天天好天2部当中，李甲冻拿下了嘛？那会不会很可惜？另外就是会不会觉得自己打自己这样就拿下了一部，另外一部很可惜？其实我做每一部电影都把它做到，我觉得是那部电影最好的状态，才会把它停止这样子。所以对我来说，没有哪一部电影特别好，或者是特别不好的。因为每部电影都有一个空间是我自己可以掌握的，然后把它做到我认为是最好的，我才会放心让它这是一个我对每部电影。好，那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呢？媒体朋友们有没有？接下来还是会有跟马来西亚的电影合作。我其实蛮喜欢跟马来西亚的团队合作，因为我觉得马来西亚人好像文化什么跟我们很接近，所以他们讲了很多事情，我们可以很感动、感受会一样这样子。而且因为语言好像比较没有障碍，我们听这些的语言，其实在台湾也是华语台语，有的时候现在有一些客家语或者是广东话也都会讲，所以我们其实还觉得，然后马来西亚这边的人，跟我们台湾比较亲近的。好，那恭喜杜杜之先生，好不好？我们请杜杜。